迎收看红可拉菲菲耶！终于今天要来到我们的开箱系列，耶！今天要开箱什么？露营用品。露营用品，对，终于要开箱我们的露营用品给大家。因为之前有说要开箱给大家看，可是一直没有时间。对啊，都没时间。对，然后呢，我们今天会以比较特别的方式来介绍我们的露营用品。好，那来跟大家介绍一下。没有准备了什么？准备什么东西？拿起来吧。好，我们准备2个牌子。知道为什么吗？一个是什么？必须买，然后另外一个是省下来。对，那因为我们这几次录完的也都有一些心得跟感想。对，那毕竟每个人的想法都不一样，我跟妈妈的想法也不一样，所以呢，我们没有 say 好哦。对，等一下我们会针对我们所有买的东西，我们会觉得这个东西到底这几路下来到底实不实用，该不该买，该省下来还是必须买？对，我们会都会依自己的想法，让大家给大家还没入坑的朋友们可以供一个参考。对。那以上呢都是我们个人的想法跟心得，对，所以大家参考就好了。好，那我们第一项就是帐篷。哇！我的脸了。帐篷该不该买？举牌。真的必须买，没有帐篷要怎么露营？对，没有帐篷要怎么露营？这说的对。可是呢，我们先介绍我们买的帐篷，我们买的是 KZN 的X9，然后它的收纳起来大概大小都会这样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大概这样子。可是有点重，对，很重。那因为我们现在是把里面的那个营柱跟帐篷是分开放，所以这个就比较不会那么重。如果是跟营柱一起放的话，就会比较重一点。其实以它的大小的帐篷的大小，这样收纳起来不会算很大。对啊，我觉得不会算。可是跟小帐比的话，应该还是比较大。小帐搞不好小帐也跟这个差不多，会不会？没有，小帐应该稍微小，再小一点。再小一点。可是这个大小，其实我个人是还可以接受。对啊。反正都是爸爸拿。哎，对，反正都是我拿。对。然后呢，买帐篷的话，我们还是会建议，就是说，大家可以去多看看。因为有很多的牌子，因为像我们当初买帐篷的时候，就买的比较急一点。不会急耶，我觉得是我们不知道有这么多牌子的帐篷。对，因为我们就是逛那几个露营店啊，对啊。那其实还有我们很多不知道的品牌。那当然也会有人说，哎，你可以先用去租的，对，租的去感受一下这个帐篷到底适不适合，然后再买也 OK。那只是像我们的话，我觉得。懒得租啦，太麻烦了。我们就是找我们喜欢的外观，对，然后材质，大概对，然后就直接买了。对，因为我们那时候就是要找1房1厅的，所以我们都是看1房1厅的帐篷。对，那大家如果还没买的话，就是我觉得大家可以多比较，牌子可以多看看，对，不要心急。超级无敌多。对 ，OK。第二项是桌子，对，那像我们桌子的话，我们就买。蛋卷桌跟 KZN 的桌子，对，烧烤桌。好，那我们先来讲蛋卷桌好了。你这个蛋卷桌觉得该不该买？好，请举牌。1、2、3，蛋卷桌我觉得好了，必须买。我是觉得一开始 OK 了，必须买。好，这点妈妈讲，为什么必须买？必须买，我觉得蛋卷桌如果以新手来说，它的价格就是。入手的话会比较轻松，对，比较轻松一点点。虽然我觉得它使用上它的缝会卡食物，对，有点难清。缺点这个，来大家看一下这个，对，缝它这个里面缝会卡食物，这个缝，所以你要收的时候就要稍微擦一下下面。有一次我收的时候，下面整个都是食物渣，饭粒啊，饭粒菜渣。不过还好啦，我觉得上面铺个桌巾的话，就不会卡这么多。对，可是然后它收纳起来的话，就大概这样大小，这样子的大小。对啊，其实蛋卷桌它的优点是它收纳起来的大小不会到很大，比较不会占空间，就是比较长方形的。对，而且重量也不会说到很重，而且第二个它组装的时间也不会到非常久，还 OK。对，就是比较入门的啦，就是大家入门的第一个桌子都会想说要买蛋卷桌，价格也
也蛮亲民，对，就比较亲民，很好入手比较亲民一点点。第二个桌子这是什么？ KZN 的烧烤桌，像 KZN 的烧烤桌的话，它的这个收纳的大小就会比蛋卷桌来的大，它比较宽，它比较宽，给它比较扁，它是扁宽型的。对，可是 KZN 的桌子它的好处的话，就是它打开马上其实很快速的就可以使用，对，它几乎不用什么组装。它的缺点就是它的收纳起来就会比较体积会比较大一点。那给大家看一下这个 KZN 的桌子，它拿出来就是这样。然后它的好处的话呢，就是很快。你看，其实很快，它就是里面2个杆子，然后再翻过来，拿这个。然后这边再4个角再稍微用一下，然后再翻起来，这样就好就可以用了，对，这样就好，其实蛮快的，这么的简单。非常快。对啊，很快，对啊，就是各有优缺点。对对，所以我觉得如果你空间是属于就是比较适合摆扁的，就可以考虑 KZN 的烧烤桌。那如果你空间是比较适合摆长形的话，你就可以考虑蛋卷。对，那现在是 KZN 的烧烤桌，该买必须买，还是可以省下来。1、2、3，我们3个才有默契的，都省下来。下一个是我们的椅子。好，那我们先椅子的话，椅子部分的话，我们先开娜娜的椅子。好，娜娜，把你椅子开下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哇！我看你们对，它平常是可以我用过，它可以靠到头。对，那娜娜，那你觉得你这几次录下来的心得的话，你觉得你的椅子该买不该买？来一起举牌。必须买。妈妈嘞？你说我吗？对，你觉得他这个椅子的话，你说他的吗？娜娜的椅子，我觉得也是必须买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不买轻便一点，要买这种头靠？因为我就是追求一个舒服。哦，舒服。对，因为娜娜她之前坐那种很轻的椅子，她很不稳，整个要往后倒，好可怕哦，好没有安全感哦。小孩坐会稍微比较不稳。对，我觉得这样比较扎实。哇，比较扎实一点。哇，你的 KZN 的椅子好了，给他一个必须买。必须买啊，因为坐得舒服跟比较稳定，比较安全。哎，你看我的椅子，我拿这个超长的，天哪！很高，超高的。对啊，多占空间呐！你换掉好了啦。老实说，蛮占空间。哎，其实我要举的是，往下拉，好，感谢。哇，大川椅比我高超多。哇，大川椅。就是追求一个要靠头舒服。那你这几路下来，你觉得这个椅子有什么心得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？对啊，举牌吗？没有心得。你说心得吗？就是我个人是觉得去露营，就是平常工作很累，然后去露营有这种可以靠头的这样子很舒服，而且睡觉就可以这样直接睡。所以你不想买轻便一点？我不想，我就是没有办法。头没有东西靠，我个人啊，就是有做过那种很轻巧的，我就不知道坐不住。OK， 那妈妈的大川椅必须买还是省下来？必须买，必须买，没错。那你呢？省下来，你女儿觉得省下来？他怎么降啊？他怎么降啊？我觉得妈妈的大川椅可以省下来。原因是什么？原因就是因为真的，我觉得大川椅虽然坐得舒服，可是它的收纳的体积的长度实在是太大了。可是我希望还是可以，妈妈可以还是找稍微在收纳不要那么长的，好不好？这个先省下来。娜娜，你为什么说省下来？我很好奇。啊？为什么？你觉得我的椅子怎样？对，就因为觉得太长，就有点占空间而已。哈，没想到你也这样认为。哎，你看我的椅子是不是就没有那么长？对，好像没有这么长。而且我不像他们的那个收纳这么的麻烦，我就直接这样拉开的。哎，你这个老实说，侧边拉链真的比较方便。对啊。所以大家买的话，我会建议买这种侧边拉链的收纳比较方便。你看我的椅子，第一个帅度够，舒适度够，对，收纳又方便。对。你看我的还有一个小靠枕，它的椅子是最高级的。然后呢，我这个椅子的话，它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，它这边还可以调，我们有3段，
你看第一段，你看这是第一段，第二段，这是第二段，然后第三段，应该是有4段哦。有4段吗？对，这是第3段。哇，第3段其实就，而且它这个头枕可以移动，它这个头枕是可以移动，你看，哇，这样多舒服。哇，好像好厉害哦。然后呢，第4段还有第4段哦，还没完哦。哇，你看第4段可以到这么长。哇！可以好好睡个觉了。我跟你讲，跟大家讲个秘密，我买了这个椅子，当初妈妈说她很想要这个椅子，叫我把大川椅卖掉，可是卖不掉。拜托，来而且你可以买吗？看它这边，我最喜欢它就是它这边的那个造型，对，它这个旁边木把手做的蛮有质感，很有质感，非常有质感。那我这张椅子的话，我自己先举。我这张椅子当然是必须买，我觉得这个钱花的非常值，而且跟你的大川椅也不会说差到太多。对，那哪来？必须买，那也觉得这张椅子必须买，为什么？是不是很舒服？对。而且很多段调整，对不对？对，但是就是它比较小。它比较小，收纳比较小，对不对？你看，你女儿都知道收纳比较小。凭良心啊！妈不要因为我们不吃米就面哦。凭良心哦，到底是什么？我的椅子。好啦，我是一个公正的人，必须买。必须买嘛，对不对？他爸这张椅子，我真的觉得必须买，又小，然后又是侧边拉链，收纳更好收，然后又4段，很舒服。他那天给我睡午觉，露营睡要打呼哎，然后其实我睡大川椅这样子好像要落枕，因为你知道角度不对。好啦，必须买，你的椅子真的蛮不错，必须买。好啦，之后有机会再帮你把椅子换掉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可以吧？可以。然后我们之后又买了这2张小板凳。为什么会买这个小板凳？原因是因为像有时候很多小朋友来我们帐篷里面玩，然后这个就可以给他们坐，而且它收纳也比较方便。很扁。对，很扁，就1秒开，1秒收。为什么我又会买一个高的？是因为我没有买那个车顶箱，因为我要踩这个上去放东西才比较方便。对，所以这个也是1秒收，1秒放，也可以做啦，就是拿去露营的时候也是可以做，我觉得蛮方便的。我觉得这个的话，我觉得我自己是觉得，请举牌，必须买。娜呢？必须买，好，妈妈也是必须买。那这就是我们椅子的部分啦。好，进行下一个。好，那我们下一个重头戏就是冰箱。好，我们在讲之前呢，好，来我们先举好了。好，1、2、3，必须买。对啊，冰箱一定必须买。3个都必须买。虽然冰箱很贵。这个就要跟大家讲，因为大家还没有买冰箱的，我相信还没买冰箱的朋友们一定在纠结说，到底要不要买冰箱？对，你知道为什么要买冰箱吗？因为有时候就是可能你在A 区，然后冰箱就很上面，然后就要走上去很累。妈妈都懂哎。妈妈刚刚讲的也是没错。对，我们先跟大家讲说，如果没有冰箱会遇到什么样的问题？第一个，它预定营位的时候，你就会担心说，它的营本部或是说它的冰箱的位置会不会离你的营位很远？这就是第一个要担心的问题。第二个要担心的问题是，像大家如果假日去露营的话，就相信人很多，冰箱有时候会被塞爆。对，这也是另外一个要担心的问题。第3个问题的话，东西会被拿走、拿错，有很多路友也是遇过。自己的东西被别人拿走，因为大家会拿错，太像了，大家会拿错，这也是一个问题。那第4个问题的话就是，会不会坏掉？对，你看第4个问题的话就是说，像你可能要带食材，你又变成说你必须你带的食材都要吃完，不然没有办法带回来会坏掉，剩下没办法带回来，可能带回家煮。对，像我们每次这几路吃剩的东西啊，我们都还是冰在里面，然后带回来，隔天还是可以继续吃，就不会浪费。我上次有跟大家讲说，大家买的这个冰箱的大小的话，我会建议至少买35L。空间算蛮大的。对啊，可尔必斯里面放一瓶可尔必斯。你看，真的吗？有吗？你女儿藏的可尔必斯是给你喝的。找到了。那大家看一下它这个35L大小大概就是这样，然后这边就是也是一个空间，然后它这个的话双开的话，它就是2
两边都可以调温度。这边对，这边都可以，两边都可以调温度。那今天如果你带的东西冷藏比较多，你就这边用冷藏。冷冻比较少，这边就用冷冻。啊，或者说你那时候的食材冷冻比较多，这边也可以变冷冻。啊，这边也可以变冷冻，所以都可以自己去调整。你看它这边其实有个小砧板，但我们还没用哦。那这边还有很贴心，这边还有附一个小砧板。对啊。对啊，是可以拿来切水果啊，就是比较方便，有时候还蛮方便的，然后也很方便收纳。对，冰箱唯一的缺点的话，就是它的体积真的还不行，大很重，还蛮大的。对 ，OK， 那以上就是我们冰箱的心得，这几路用下来真的觉得很满意，对，很赞。所以大家真的没有冰箱，真的可以好好考虑一下。对 ，OK， 好，进行下一个。好，那我们下一个就是冷气。到底该不该露营？到底该不该买行动冷气呢？好，我们先举牌，来喽，1、2、3，必须买，必须买。好，那这要跟大家讲一讲原因啦。为什么我们觉得必须买？那有一个前提是，如果你夏天也想要露营的话，对，那夏天的话，大家一定也有人会想说，那夏天去找高海拔的就好啦，就不用买冷气啦。可是你也不可能夏天每一路都是找很高的海拔，对，也不可能每一路都是找1000以上。像我们这夏天这几路下来都是大概还没到1000呢，去过1000的我们。对啊，我们还没有到过1000的海拔，我们大概都是600-700差不多，600-700。其实晚上睡觉你没有冷气的话，真的还会热，还是会热。对，那你有买移动式冷气的话，至少你晚上睡觉的时候都可以很舒服的睡。但是呢，有个前提哦，我们用过这几路的经验的话，你如果跟我们一样，帐篷是上面没有天幕，或是你的上面没有遮蔽物，大概早上6点半快7点的时候就会热死，就会被热醒。所以有冷气的话，你前提是你上面要有遮蔽物，或是你有买天幕。那可是晚上睡觉的时候还是很舒服，可是你大概只能舒服到6点半，它6点半之后就会被热醒。对，所以我们下次才想测试看看，我们买了天幕之后，到底可不可以睡到比较晚一点点？对啊，大概它的大小就是这样子。那为什么我们当初买冷气的话，就是有比较那个艾比酷跟那个山水的。那山水的 AC 400的话，跟它体积其实差不多，可是它的 BTU 有到5000，然后山水的只有4500。BTU 到底是什么？就是冷度啊，对，它的冷气的那个强度，所以这个还是会比较稍微冷一点点。因为我们那时候有去测它那个风出来的那个冷度，这个还是稍微冷一点点。所以说买冷气要看 BTU。对 BTU， 对，那大家如果真的那个车子真的很大，空间真的很够放，那我就会建议大家直接买山水的 SAC 700。超大台，对，那台就比较大台。然后他那台我记得 BTU 的话有到6500，就比较冷，应该就会再更冷一点点。可是我们那个放不下，我们这个我觉得大小刚刚好。对，而且这个的话，如果晚上睡觉的话，里面用这个，像我们用 KZN X9的睡帐，这里面哇，晚上冷到真的，对，超冷，很冷，开到2层被。对，这颗星只冷到6点半。不会，我们现在有天幕了。对，有天幕，搞不好下次就会可以睡比较久一点。所以冷气的话就看个人，如果大家夏天没有路的话，就其实就不用买，就可以 pass 掉。对，那我们是1年4季都想路的话，那冷气我觉得真的也是我们自己啊会觉得非常必备的一个，因为我们很注重比较睡觉的品质，而且我很怕热，妈妈也怕热，妈妈也怕热，我们3个都很怕热，所以冷气必须买，录得舒服。对，好，下一个，好，那我们下一个厨具的部分，对，我们先来瓦斯炉。瓦斯炉开始。好，我们来。这大家应该很推，大家都很推买这个远古的4.1 kW 的瓦斯炉。对，这个该不该买？来举牌。1、2、3，必须买。哎呦，我们用省下来。哎呦，意见不同哦。好，我们现在听看妈妈怎么讲。因为我后来发现，其实
它其实老实说收纳，老实说载空间好大。后来我们去逛露营店的时候，我发现有那种蜘蛛比较小的，然后也是接瓦斯管，然后有些型是做的非常的好看跟帅气。如果再让我选择一次，我会考虑冬天会不够吗？其实我蛮好奇，如果冬天够不够？冬天，因为我们还没有冬天路过，所以我们也是听大家讲说，冬天的话，可能瓦力真的要稍微买比较大一点，不要高一点点，才会比较够用一点。下一个就是我的最爱双口炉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双口炉它大概收纳起来的就很像一个箱子。那双口炉的部分的话，好，大家请举牌哦，1、2、3，必须买。妈妈是举手。其实好，我等下会解释。对。然后先请妈妈解释一下为什么双口炉会要必须买。其实那爸一开始买的时候，我是觉得可以省下来。后来用了几次，的确我们有时候要烫肉什么，需要2个炉一起用。而且我有发现，那爸自己都没有发现。它这个啊，可以拆下来，你们看哦。它这个拆下来之后啊，其实就可以放那个。因为有时候我觉得我原本不喜欢，是觉得它好 K 哦，然后它就可以放2个炉，然后烧烤盘也可以放，其实，然后它清也蛮好清的，对，没错。后来使用几次之后，觉得其实并没有想象中这么不实用，对，而且也可以一次煮2锅，对，所以等于说加上我们的另外一个那个盐骨的3个炉就可以一次开3锅，对，因为我们还要煮小狗的那个烫它的肉啊，对，的确就是3个，对，可能我们的需求需要比较多个炉口，然后这个又可以拆下来，就不会这么 K， 很方便，然后有风比较大的时候放它又可以打，对，对不对？非常必须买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没有买错吧 ？OK， 没有买错，可以。好，那下一个就是我们进入下一个系列厨房系列。好，妈妈，我们要先跟大家介绍什么？锅子。烤盘啦，烤盘应该是说烤盘。烤盘有什么配备？它烤盘还有这个，那来看。对。我们的烤盘的话是买，它有配备有盖子、锅盖，还有这个铁网，然后还有2个这个把手。对，好。那我觉得这个烤盘该不该买呢？1、2、3，必须买。那你嘞？你也是？什么？必须买。OK， 好，这个让妈妈讲为什么必须买。我觉得烤盘啊，它其实就可以取代锅子，因为它这个烤盘可以做超多事情的，比如说像烤面包啊，或是你要煮有点汤的也 OK， 炒也 OK， 像那个辣炒年糕，对啊，辣炒寿喜烧，泡面其实也可以在上面，也可以，因为它是刚好是圆的比较大，对，你还是可以煮一些那种汤水，然后烤吐司也可以，超方便。对，而且它如果你是要煎什么要焖的话，像我们有买盖子的话，它直接也可以这样盖着，对，也非常方便。那这个要开干嘛？这个就是这个铁网的话，就是像你煎牛排，不煎东西太好，东西好就可以先放上，就是沥油都可以放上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很大推这个圆盘。那大家买，我看大家买的那个圆盘的那个款式非常多种，就是超多牌子，非常多，就是大家就是买自己喜欢的款式跟颜色，对啊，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大推。我们下一样，锅子。好，那这个多功能锅子组到底该不该买？来，1、2，好吗？1、2、3。爸爸竟然是省下来哎！对，省下来，我是举省下来，跟你们2个意见不同。为什么呢？我跟大家讲，因为呢，其实我觉得，对于如果还没有买任何东西的路友们，就是刚开始可能要露营的话，其实我会建议说，我自己那时候的想法是带家里的就好，就是家里有的，就是你家里有的碗啊、筷子啊、锅碗瓢盆，其实如果你家里有的。都可以先带，就是你就先不用买，不用花这个钱。对，那妈妈是因为那时候执意要买这个，就是她觉得收纳比较方便嘛，所以我还是让她买。不然我那时候也是跟妈妈讲说，先带家里就好，就很大哎。对，可是你就不用花这个钱啊，对不对？你就不用先花这个钱啊。是啦，可是其实我觉得是收纳。对，收纳。其实在家里的就 OK， 是你在收东西你的时候。
就会发现，对啊，真的很占空间，然后这个就像一袋，很方便。对，就是这个的好处就是一带就搞定。对，所以有好，看需求，对，看需求啦。如果你的车子空间够大，你就我像我的话，如果真的空间车子够的话，我就会觉得可以先带家里的锅子就好了。